在乘积多重里面哈，输出的话 A B C D， 不过你会发现 A B C D 哈，如果都是黑色，都同一个颜色，看起来其实太单调。所以未来如果你希望呢，比如说我今天输出某一部分资料，我希望用不同颜色可以区隔不同的资料，一目了然。那里面最常会用到第一个啦，就是如何变更颜色，字的颜色。第二个呢，变更储存格的底色。好，所以待会会讲底色，字的颜色，字的这个储存格的底色，然后加框线，好，外面的外框，然后呢，也许就加个粗体吧，哈，粗体。那这个大概四个，我想够用了。如果你以后要用派上用场的话，那直接哈 ，demo 一下各位看哦。第一个加上颜色 ，OK， 那你会发现哦，这边是蓝色的字 ，A 变蓝色的字 ，B 的话是黄色的底色。C 的话是加框线 ，D 的话呢是加红色字加粗体 ，OK， 大概会有这样是吧？反正以后你可以自己再变更、再去修改都没关系。另外的话呢，如果你加上去之后，如果你要清除的话，记得不能直接用之前的方法清除。如果你清除的话，你会发现虽然清掉了，但是格式都还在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字归字。格式归格式，两边是要分开来处理的。OK， 所以要怎么处理比较快哈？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哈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如果你要变更那个颜色的话哦，其实你只要把刚刚的那个乘积多重哈，我们刚刚那个 sub 乘积多重，把它复制贴到底下，叫乘积多重颜色好了。啊，多个颜色，那我要怎么样把它改成？几个地方哦，字如果要把它改，假设哦，我大概给各位几个部分方向。第一个字怎么改成蓝色？第二个的话呢，字怎么改底色怎么改成黄色？再来的话呢，框线哈、怎么样把它改成红色？红色的框线哦。另外的话呢，字把它改成红色，并且哈、加粗体字，这个地方该怎么改？好、其实哦，改的方法啦，当然你就是在我们把乘积多重复制贴过来，改一个颜色，然后呢，在 A 输出的时候改成蓝色的字哦，特别是蓝色的字要怎么去改哦？第一个哦，一样打一个 sales， 其实你就干脆拿那个上面的这个 H， 这个一样哦，把它拖拉下来，好，然后呢打一个什么字的颜色就是 font 点 color，OK、okay, 哈、这可能要稍微记一下。font color 应该还好吧哈 ，font color 等于以后如果你要设定任何颜色的话，记得 VBA 里面一定是 RGB 开头 ，RGB 函数哈就可以设定颜色啊，应该知道吧？哎，刮胡一下，对 ，R 的话其实就是红色啦，哈 ，G 就绿色 ，B 就蓝色嘛，那它的颜色数量是0到255 ，0 是没有，255是最大。就256啦，就是2的8次方啦齁。OK， 那如果说我今天要红蓝色的字的话，那就是没有红色逗点，没有绿色逗点，蓝色最大 ,255, 后刮胡，蓝色就搞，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齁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如果要把底色改成那个什么啦，改成黄色的话一样，这个储存格 sales h 齁。点什么呢？底色的话叫 intro， 好 ，intro 点 color 这个可能也要记一下啦。如果你记不太起来，讲义里面有哈、讲义里面好像在第几页呢？这边也都有哈、你们看一下，那个讲义里面的第这个下一页，这里有没有？第60页里面哈、有没有 intro color？ 那黄色的话哈、一样是等于 RGB 啦，不过。黄色到底怎么配哈、我发现红色逗点绿色好像红配绿就是黄色哈、红配绿啊没有蓝色就黄色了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红色全部绿色全部配起来就是黄色哦，不信的话你回去如果你家有那个水彩哦，你看水彩你把它调一下啦，调颜色你就知道了哈、对红色红啊，等一下想说老师我怎么会知道颜色是什么，教过一个简单的方法、其实在常用里面、油漆桶有没有，油漆桶底下不是有其他色彩，
其他色彩你选黄色之后，你再去制定，这边就 RGB 出现了。所以以后你要黄，如果你要浅黄的话，你就拉上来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你要什么颜色这边都有啦， RGB 自己找一下啦。只是说我们现在练习不用太复杂的颜色啦，你颜色这么多哦，没有必要哈。OK， 如果你要漂亮一点颜色的话，请你再到油漆桶里面找找看哈。好，那底色就 OK 了。那框线怎么做？其实框线也是一样，它叫 borders 哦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你就打一个。不过有时候你怕拼不出啊，教各位一个方法，你可以先把刮胡拿掉，因为你刮胡拿掉，你加刮胡，你点下去它不会提示。但是如果你不打刮胡的话，它会提示 borders。borders 里面的话哈，哎，一样点 color， 哎，它你会发现点下去哦，这边会提示哎，哦，然后等于什么呢？红色的话就是 RGB， 红色255逗点零逗点零，哎，这样的话就红色了。啊，不过记得啊，最后你要把这个刮胡补上啊，因为如果你加了刮胡之后了哈，点下去它不会提示，但是呢，你若不打刮胡啊，点它会提示啊，这样的话它会自动提示你要打哪一些里面的需要用到的属性哈。啊，字的颜色要不要加那个粗体的话啊，其实你一样的方法哈，字的颜色，所以拿上面这一行来改行比较快一点哈，这一行字的颜色改成什么呢？255就是红色。如果我今天希望第一是红色，然后粗体字的话呢，一样就是缝的，哎，里面好像有一个是粗体哈，如果你不知道，你可以打一个 sales， 刮胡后打好了，点缝，哦，缝车的什么呢？里面有一个点，我记得好像有个 bold，OK，哎，这边有个 bold， 字型里面有个 bold 哈 ，bold 等于什么呢？要跟不要，要就是 true， 不要就是 false，true， 哦，打一个 true，OK，okay， 然后记得哦，刮胡补上 ，OK， 这样的话就完成了。好啊，成绩颜色就出来了，哦，啊，把它。假设我先清掉它，好，然后加一下，哎，颜色就出来了。OK， 所以以后啦，当然这个颜色我只是仅供参考，你也可以换别的颜色。如果你不喜欢这么单调的颜色，你可以再到油漆桶里面哈，去查一下其他颜色。哦，你看要粉红色啦，还是什么其他的颜色都 OK。哦，不过你可能要先去查到那个颜色。啊，最后的话呢，怎么样把颜色清掉哈？其实清除颜色最简单的方法，其实就一行程式就可以，你可以拿那个刚刚清除这边哈，把它改一下。我们刚好有个清除嘛，对不对？一样用 range， 我是建议你干脆用 range 哈 ，H2 到 H7。如果你要全部清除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哈，其实不用这逻辑判断那么多了。你可以把刚刚讲过的 range 从 H2 到 H7 怎么样，把它点哈。记得哦，我们刚刚用 clear content 对不对？其实你可以什么，把它改成点什么呢？ clear， 其实用 clear 好了哈。为什么用 clear 呢？ clear 是它文字也清了，格式也清，其实 clear 就清除全部的意思啦。 OK 哈，所以我如果把它改成再加一个清除全部的话，如果你用刚刚的清除 clear content， 它只有清里面的字，可是如果你 clear 的话呢，它连里面的格式也清空了。 OK 啊，所以用 clear 是最快的。好，那这边的话我想请各位试一下，刚刚主要是字改蓝色，底色是黄的，然后加一个框线，加一个红色的字加粗体啊，其他另外还有加框线啊，不过今天可能讲完这个应该时间来不及，回去你们可以试试看哦。比如说我今天希望在报表输出之前，哎，可以自动帮我加框线，加实线，加红色，加粗线，清除框线，或者甚至画个两条线，类似长这样子，哎，有没有？马上可以画出框线。那这个也是之前有同学上课后问的问题。因为他自己蛮认真的，不过他全部都把 VBA 做完，但是他输出报表的时候，他发现
它不会一个动作，怎么画框线 ？OK， 哎，后来我再补充一下，其实画框线非常简单，就刚刚讲点 border 有没有？所以你要画实线的话，只要告诉它范围，所以范围的话就是 range A 1 A 1有没有到 G？ 假设我画到 G 7啦哈，或者是到哪里呢？我到 G 7啊，如果你要画到 H 的话，你这边把它改 H。H 这边把它改成 H 7，然后呢，它里面的那个 border 的话，你就点点什么？点 border 哈，打一个 B border， 它里面的那个线条有没有？你就点什么呢？两个方法，一个是点 color， 把 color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黑色的，哦，如果你要黑色线的话，颜色是 RGB， 什么颜色呢？零零零，其实黑色就零零零了，啊，红白色呢？对，就这样哈。OK， 好，应该会了哈。啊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可以画实线。啊，如果画那个红色的话，就 border color 等于红色，啊，再加粗体，再清除框线，啊，最后的话就可以把它画各式各样。不过今天时间可能来不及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不然哦，我们。框线部分呢，下一次再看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表单设计哈，下一次接着继续啊，请各位今天把那个哈逻辑函数部分呢一样做存储存，哦啊，大家今天就先到这里哈。